星期天的好天气要好好把握了。预估今天各地天气仍然是大致稳定，而且都有阳光露脸，但是在现在早晨的时刻还是要留意低温，注意保暖了。今天白天各地气温落在22到26度，低温大约在13度到16度左右。今天气象署在清晨还是针对全台6个县市发布了低温特报，包括您看到在这桃园以及竹苗、南投县以及云嘉地区，在今天清晨还是亮起了黄色灯号，在清晨容易有10度以下气温发生的几率。接着来看到定量降水图，今天台湾各地跟离岛啊，您看到几乎没有什么水汽，大部分都是多云到晴的好天气。但是提醒您，日夜温差还是很大，今天只有在东半部有这么零星的恒春半岛有局部短暂降雨，东北部也有下零星小雨的机会。但是要提醒啊，对于迎风面北部跟东部地区观众朋友来说，这个好天气维持到明天星期一的上午，到了午后就要慢慢变天了。明天新一道东北季风冷高压再度雷袭，会带来比较多的水汽，所以您会发现到了明天下午之后，北部跟东部转为着阴天有雨的天气，温度也会比今天再稍微降低一点点，但是中南部不受影响，还是维持多云到晴。等到下周二之后呢，这东北季风会慢慢的减弱，降雨部分也会持续的趋缓，所以您会发现周三到周五各地水汽不多，只有东半部有零星的小雨，其他地区都是多云到晴。但值得注意的是，到了周六会再有另一波冷空气来报道，到时候北部、东北部又要再转凉了。今天的天气小叮咛提供给您，在东半部今天还是有零星的降雨机会，今天各地清晨的温度比昨天还要再回升一些，感受上面呢还是稍微偏冷，早晨在户外活动要注意保暖，也要留意日夜温差依然很大。来关心各地详细温度预测。我是李依璇，主播工作对我来说是一秒都不能松懈的战场。张撼动社会大众关心的议题清楚传达出来，更要求自己先是一名认真的记者，才是对观众负责的主播。更多新闻请锁定中视 YouTube 频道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并开启小铃铛哦。